关东煮我全部都要了。今天不做饭。深夜便利店，直奔甜品区。奥巧牛乳拿一个，好年糕、火鸡面，感觉这个应该很好吃。茉莉蜜茶。那个你好，那个这关东煮我全部都要了。不能拍。好，就是我不拍人，我只拍食物。禁止拍照，不好意思。啊好。刚才发生了点小意外，所以我把它们全部都带回来了，总共是花了208块钱。正好他关东煮剩的也不多，我全部给他买了。这3小份是110块钱。第一次觉得关东煮这么贵，因为里面都是豆腐啊、萝卜之类的素菜，相当于这1小份接近40块钱。你们觉得值不值？我还特地买了个小关东煮机，给小不点煮着吃。我们把刚才买的关东煮塞回到机器里。煮关东煮的时间，咱们来个马克定时，把这个炒年糕撕开，来点年糕打底。现在是蟹柳，撕开放里面。接下来是饭团，最后盖上灵魂芝士片，倒点热水进去。火鸡面酱料一定要放进去，放微波炉里叮个3分钟。再用便利店的饮料做一杯奶茶，茉莉花茶加旺仔牛奶就是伯牙绝选。开饭终于开饭了，我饿得能吃下一头牛。其实我最感兴趣的是这个，有点像好丽友派，里面是有夹层的，吃起来特别的松软。吃起来像巧克力蛋糕。它这个味道很纯正，里面有奶油和榛子碎，吃起来很好吃。第二个是甜辣炒年糕，看起来红红的就很有食欲。甜辣的韩式酱的味道，吃起来很哏啾，就够甜甜的，挺好吃的，是那种微辣。再来一口自制的伯牙绝咸，到底是伯牙绝咸还是伯牙绝玄？这得问问粉丝们了。哇，太好喝了！看看我的马克定时，这个面看起来就很诱人。粉丝先吃，哇，是真的好吃，吃起来是那种黏糊糊、糯叽叽的口感，哇，太爽了。谁发明的呀？这么好吃？它姓马，叫克定，然后他发明的一种食物，所以叫马克定时。感觉很有道理。对，我猜的啊，全部吃完了，满上满上，喝完咱们还能直接满上，太爽了。太烫了。你被烫到了。吃它就是那种一口爆汁的感觉，豆腐卷吸满了汤汁。我最喜欢的萝卜。你们平时吃关东煮都喜欢吃啥？吃啥？猪轮卷。哦，有一股玉米肠的味道。还有一个咸蛋黄肉松卷，里面有黄瓜、玉米、肉松，还有沙拉酱。咸香咸香的，再配上甜甜脆脆的黄瓜，特别好吃。好了，我们要继续吃了，大家千万别忘了给萌多和小不点点个赞，咱们下期见。